背景音乐作为影片传递情绪的基调，通常会搭配音效，渲染画面的氛围。接下来我将分享几个免费的下载网站，助大家一臂之力。记得点赞收藏，方便下次浏览哦。在开始介绍前，我们还需要知道 CC0 共享知识协议，其中分为 CC0 公众共享协议、CC BY 保留署名协议、CC BY NC 署名禁止商业协议。根据不同的协议内容执行相应的要求，就能避免侵权风险的困扰。逃生网集合国内外众多音频资源，一些特殊场景，例如游戏音效、影视配乐、实景录音等均有涵盖。每条音频素材都提供了音频来源、作者和许可信息，注意观看就能免受版权问题的困扰。美中不足的是，有每日下载数量限制，而且下载的过程比较繁琐。Free Music Archive 同样是基于 CC 协议的免费音频素材网址，页面相对简单，直接搜索想要的音乐关键词，就能快速找到自己想要的音频。但需要注意，网站上多为英文曲目，无法用中文直接搜索。Mixter 拥有众多分类的免费音频素材网站，在一些歌曲类别中，甚至可以查看对应的混音器设置。在音频旁，作者会标注 CC 协议的相关信息，注意查看就可以避免侵权问题。和上一个网站一样，大多都是英文曲目，注意自己音频的选取方向，避免无用功的发生。Bensound 站内专门提供了一个无版权分区，分区内所有的音乐都拥有带有署名的免费许可证，只要按网站要求标注信息，就能将网站的音乐用于视频之中，并上传至众多视频网站。小森平音效网址支持简体中文、繁体中文、日文和英语4种语言。页面设置的比较简洁，内容非常全面，甚至还有龙、魔兽、怪物的音效。在免费的前提下，版权方面也未有过多限制，作者只是希望能放上本网址链接，并没有强制要求。耳灵网是专门提供免费音效素材的网站，有着丰富种类，且素材质量也不低，还有独特的声音地图。通过带有地理信息标记的实地录音，在数字地图上进行聚合展示，全站均可免费下载，且没有限制每日下载数量。Mixkit 这个网站除了收录音效、音乐素材，还收集了不少关于视频的素材，能够满足你大部分的剪辑需求。这个网站的素材可以用于个人或商业用途，对于可以使用的用途还有很明确的指示。Count 基于 CC 共享许可协议的免费音频网站，在首页就可以进行试听和下载，速度很快。关于版权的规定，在音乐列表就可以看到。在使用的时候，要了解清楚不同协议对应的使用场景。看在阿喵穷极一生耗尽毕生心血的份上，就给个一键3连吧！点赞过1万，爆肝下一期。